我最近特别爱吃那种即食的带鱼罐头，尤其是吃饭的时候，就不管桌上多少个菜，要是不开2罐带鱼罐头，就感觉这饭吃的空落落。所以我去买了300斤冻带鱼，我寻研究研究这玩意儿在家能不能做。不过刚开始我们很纠结，就这层银膜需不需要去掉。后来试了好多做法，还是决定给它刮了。因为在北方买的冻带鱼，它的死亡时间可能比我年龄都长，这就导致它外面那层膜特别腥，炸的时候还容易糊。但是这层膜呢没那么好刮，而且内脏化了还有特别大的腥臭味。我们整整干了40个小时，从黑天到白天又到黑天。我从最开始闻不了腥味，后来活生生的给我干的都闻不着腥味了。妈，这活干真绝了。然后这冻带鱼在刮完膜之后，还得再去除它的贴骨血和黑膜。为了吃的时候口感更好，我连那鱼翅都给剪了。真的，我从来没见过这种颜色的带鱼肉。没想到脱去了现实主义的灰色外衣之后，里边居然藏着一颗粉色内心。这带鱼肉现在直接上嘴舔一口都不行，那完全是母婴级的处理标准。不过收拾的这么彻底吧，就是有点费钢丝球。我第一天买了50个，第2天买了100个，第3天我眼见着那超市连夜上了8箱货。但好巧不巧的是，这会儿我们已经把鱼都处理完了。这些带鱼在切成段之后还需要再腌制一下，现在换季有折扣，可划算了，你们快去看看吧。然后这些带鱼段腌好了就可以直接下锅炸了，一点淀粉都不用放，炸透了就是特别好吃的干炸带鱼。不过一下炸了这么多鱼，屋里还逐渐有了点炸东西那种香味儿。这现在呀，地是腥的，天是呛的，整得我一时之间都不知道朝哪边喘气儿了。然后为了让这罐头更好吃，我还放了好多五花肉和黄豆。现在炸好的带鱼段再配上汤料辅料，就可以直接放到高压锅里压了。这出锅之后就已经非常好吃了，软烂入味，就连鱼刺鱼骨都吃得特别酥。不过这鱼类罐头放凉了才是最好吃的，而且汤汁还会变成这种端端的鱼冻。这回呢一共做了2个味的，一半红烧一半香辣。就这要是拿到单位或者学校食堂去吃，那放饭的时候绝对是全场焦点。然后还有一个特别好吃的吃法，是可以把它拌到一碗刚出锅的米饭里，等平时犯懒的时候来上这一碗又能吃饱又能吃爽的猫咪饭，吃完了再来瓶甜水猛劲儿打个嗝，我天哪，这不绝世香香吗？我最近特别愿意吃那种小包装的灯影牛肉丝，但是我研究了一下，市面上都有95%以上的产品其实用的都是大豆拉丝蛋白，所以我去买了2个牛后腿，我打算看看这纯牛肉做的和那老豆干吃起来到底有什么不一样，顺便也算算这纯肉的做完成本是多少钱一斤。不过在做这个牛肉丝之前，我们需要先熬出一大锅卤汤，这汤越香，那牛肉嚼的就越有滋味。这锅汤在炖完牛肉之后，比之前卤猪蹄儿剩的那锅汤还香。那锅我之前就给留着当老汤了，现在这锅我也想留着当老汤，所以我们安排了一波老汤见老汤，这回估计是得吃到地老天荒了。这些牛肉在卤泡了1宿之后就已经特别入味了，然后就是做这灯影牛肉丝最麻烦的事了，就是怎么把这些牛肉撕成丝儿。我们试了好多工具，相对好用的是这个撕丝神器，但它也就是个半自助的半自助机器，因为牛肉比较硬，它只能先把块状打散，然后需要人工先把它的筋撕开，再撕成细丝儿。我们在这整整扒了13个小时，从早晨兴高采烈的开始干到晚上都没劲儿哭了，干到凌晨的时候算彻底绝望了，那给我价值观都干崩溃了。就有那么一瞬间，我一度认为大豆组织蛋白是一项很伟大的发明，太荒谬了。这些肉扒完丝儿，算是彻底给我们累麻。丝儿要大火给它炸到脱水，为了能更好吃，我还一起炸了4盆料油。后来我算了一下，那200斤肉卤完炸完就剩下60多斤了，但是炸肉炸油却一共用了100斤油。要不怎么说这玩意儿吃着香呢？它主打的就是一个油比肉多。最后要把这些牛肉丝大火爆炒烹出锅气，出锅之前再多撒点芝麻。现在它的口味是甜麻辣香，一口直接入魂，而且得益于我们撕那玩意儿实在不太均匀，这里边的细丝入口化渣特别酥脆，那粗的也是油汪汪的，吃起来很多汁水。主要是这个味儿和外面卖的实在是太不一样了，就是它不只有料香，还有越嚼越香的肉香。然后我算了一下，这纯肉的做完了合成本是60多块钱一斤。这牛肉丝现在吃的就一个问题，就是它太费酒了，平均每100克的耗酒量在5到8瓶之间。我估计等我们把这些东西都吃完呢，我家楼下卖酒那小子也该琢磨换车了。哎呀，
哎呀，干哈呀？这是破防了，家人们！我发现我兜里就不能有钱呢，这去趟市场啥都想买，买回来一地。好家伙，谁逮谁问我表慢这么多吗？你家这么早就过年了吗？哎，过不过年不知道，但吃了我的饭，小肚兜溜圆，因为我有秘制小酱料啊！就这大丰收啊，我跟你说，就快给我收了，我这3天不吃2天就响了。这盖1周可当场来卖呀！你看看这占了多少汤啊！花卷和饼我一样就吃1小块啊，因为我的胃得给这碗大米饭留着呀。这汤往上一浇，我脑里就一个词儿，就是嘎嘎的。妈，这锅杂粮也是真猛啊！这玩意儿拌点鸡蛋焖子，尤其是那个土豆子，哎呦我太爱东北了。我今天一高兴整10来个菜，就不挨个介绍了，看着啥算啥吧。这羊排蘸着韭菜花真是没谁了。这蛋黄焗玉米一下给我拉回小时候了。黑椒牛肉粒儿我用和牛炒的，这个神菜你们一定记一下吧。就这么说吧，有一天要是我走了，这就是我留给世界的非物质文化。我只能说 Welcome to 东北啊！大头菜还得手撕的，要不真出不来那味儿。看这粉条子啊，我炒的时候是这样的，他们吃完了是这样的。好家伙，这点肉全借味儿了。最后3口结束战斗，先来一只烤大虾，再掏一块带着肉香的甜南瓜，最后跟哈店女平分一个地瓜。行了，完事儿，收拾厨房，明天消化，后天见了宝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可算来了！那么这锅也有东西啊，这锅有哥们家杀猪啊，给我送了点肉。好家伙，正愁没人教，天上掉下粘豆包，我太馋这杀猪菜了，真的，我上他家看他那猪活蹦乱跳的，我都着急呀。在东北啊，人生可以不爱，杀猪菜必须澎湃。为了让它更鲜亮，我先吊了个痛风汤底儿。我弟职业病犯了，非要给他搓一搓，但我看他就搓了2面，这蟹应该是公的吧。还倒了点大肉汤和小料，这味儿嘚儿一下就上来了。再介绍2个东北大拿，粘豆包煎一下，再蘸上点白糖，我勒个去，就是没治了。这个玩意儿吧，有叫玉米饽饽，有人叫它玉米粑粑，乐意叫啥叫啥吧，不叫玉米粑粑就行。烙了几个韭菜盒子，他妈馅儿和多了，这炒饭了，下了2个小凉菜，完了我又开始炒酱了。真的，我一炒酱我太兴奋了。今天酱了猪肝、驴排和牛窝骨，配方给你们了啊！真的，你要有心你就拿着开饭店去吧。我跟你说，你就看吧，用不了1年，裤衩给你赔没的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感受一下东北杀猪的快乐呀！咱说这一桌好饭不得泼着贼清了。我们家这伙食要是要点脸，应该是离不开这种灵堂的东西。咱说那哒哒哒啦啦是最抚凡人心呐！我就看这个蒜酱啊，再看这个冒着热气的肉片子，我就纳闷了，猪这么可爱，怎么不早点吃它呢？特别是第2天再回下锅的这个杀猪菜，那真是歪歪地地，就更别说今天这一碗酸菜汤了。我再告诉你一遍啊，没治了。我最近特别馋这种纯肉的烤肠，正好最近猪肉贼便宜，完疫情我们也不用上班，今天怒买50斤，一次在家多做点。做肉肠实在太考验耐心了，先得把肉切了，绞肉馅，那瘦肉可以随便绞，但肥肉还得绞成泥。你说他妈肥肉多招人恨。完了就按比例往里放调料，做了2个味儿的黑胡椒猪肉和玉米猪肉。这配方你们就别学了，因为会的越多越遭罪。你信我话，买现成的吃就行。要怕有添加剂就买便宜的，便宜的它就放不起添加剂了，然后就开始折磨人了。要想少放淀粉还紧实，就得生给它搅上劲儿。这里没有技巧，全是体力。刘大脑的脸憋通红，怒嚼50分钟，就为了晚上多吃点肠。结果晚上他妈给打电话让他回家吃饭，说不回就骂娘。这小狗嘚没吃着，找个代驾回去了。完我们就开始灌肠、扎眼、系线。这肠因为都是肉末，所以灌的就很通畅，画面会引起极度舒适。建议赶紧艾特你的姐妹来看一下啊。这些肠需要先用电风扇伺候3-4个小时，然后煮肠可遭大罪了，家里所有锅都用了，还煮了3番，这活比我那些前女友都磨人，只能码1层，多了不行，完得全程小火90度煮1小时，还得盯着加气泡，跟打地鼠似的。最要命的是我在厨房盯的都要死了，我发现外面有个偷我肠。切肠一共煮了4个半小时，正常还应该再晾3小时，晾的越干烤的越脆，但我们实在是熬不动了，擦不就给塑封了。关键是有个老大夫跟我说过，1点多不睡最伤肾，但事已至此也没办法了，就做点腰花浇头吃的腰子面。后来我一算得做了400根肠，我就发朋友圈纪念一下。那会儿都2点了，我有个哥们看着这个给我来个电话，他说哥们儿，你要遇整啥难事你就说，使点钱啥的不犯毛病。他说我看你整那个肠连个商标都没有，这要给你抓着得胖好几年呢，可别扯那没用的了。